无怪迄个威廉在摇摆啦。伊讲遐个货哦，伫半点钟内吼就卖完啦，佮真正去卖完呢。哼，遐个货哦，若是我伫咧直播拍卖，就算讲我画3工3暝，画到闹结案哦，嘛无可能卖完呢。嘿，也是甲这种大公司合作哦，确实有差。妈，天星伫台湾哦，本来就是排前3名的线上平台，平常时的浏览量就足悬啊。加上这个促销活动进前做足侪宣传啊，所以哦，才会当有遮尔好的业绩。哦，讲实在啦，即摆哦，要特别感谢嘉纯哦，伊处理代志哦，无论是速度甲准度，拢甲电脑有同比啊呢，拢无出任何差错。是啊，嘉纯姐毋但是功夫好，头脑佫较好，会当讲是文武双全。少年党，这样好的查某囡仔，你厉害家己好调。哎呦，有人咧晒恩爱哦。安怎？怨妒哦？哎呦，我无恁讲的遮尔好啦，就厝内哦咧卖食的啊，自细汉就甲我妈斗3工咧算小收钱，所以哦对数字就较敏感，就亲像是行动计算机共款。小春，你若是行动计算机，我就一世人做你的行动电源。哦，个拜托咧，太浮夸了啦！哦，你出一步，我嘛挡袂牢啊。啊，你是毋是已经扫1、2礼拜啊？到即摆拢未好，我感觉无啥对呢，也是我陪你看医生。啊免啦，我这老人少啊，等天气较稳定的就好啊啦。Hello 啊，你敢袂是天气多变感冒，你家己无发现啊？莫看这小毛病，拖久啊，可能会变成支气管炎，甚至是肺炎，安尼就无好哦。海哥，你也是听因的话，去互医生看一下，安尼较妥当啦。哎，我真正不要紧啦，您免惊啦。搁再讲啦，最近是非常时期呢，新闻咧讲啦，若毋是真正有需要去病院吼，也是较莫去咧。我最近嘛尽量拢较莫出门咧。若是真正一定爱出门，我会戴口罩来保护家己，嘛保护我身躯边会接近到我的人。是啦，之前我嘛有陪海狗去诊所看，医生有验啊，海狗这毋是流感，嘛毋是肺炎啦。听到无？爸，也毋过一直扫，嘛毋是干那这2种病，也有其他的可能啊。你已经扫遮尔侪工啊，拢还袂好，搁愈来愈扫，实在我就袂放心的呢。唉，我知影你有心，知影通关心我，安尼我就足欢喜的啦。哎，您放心啦，我真正袂要紧啦。应该是哦，少年的时阵粉食伤多，即马才会扫袂停，食一个药就好啊。海龙啊，我有听劝哥讲，你少年时阵嘛有做砂石场的生理，遐个灰尘哦，对身体其实嘛有无好的影响。对啊，爸，是讲你到底是扫偌久啊？我也无咧算啊啦。我有，我是海狗的贴身秘书兼保镖再兼经纪人。海狗有任何问题，我拢有记录。我查一下。嘿，无显阁无注意到，海狗这种扫甲喘的镜头，已经2个外过啊呢。遮尔久哦？啊，昌哥，你安尼讲我嘛想起来啦。最近海狗除了扫以外，搁常常无代无志，就感觉足忝的。以前明明就到半暝啊，迄精神拢搁真好啊。唔难呢，伊即马常常下晡时就拄久呢。咁真正安尼？我哪拢无发现到啊？感觉我真正老啊？爸，你真正对我去看医生啦。我即马随替你挂号，明仔载咱就来去。
安尼嘛好啦，海哥。迄顶边医生毋是嘛有讲，迄扫的原因吼有足侪种的。啊，若是食药啊，佮扫袂停吼，你着要注意是毋是慢性咳嗽。所以吼，也是去大病院检查者，较安心嘛。袂用的啦，我明仔载无时间啦。哦，海龙王有啥物代志比健康更较重要？哎，我明仔载真正无闲啦。啊，最近吼有2个同业，看我生理好，目孔车想要请我的会员，而且这船头家李亚党的吼，伊的货哦品质好，价钱阁水。迄定定渔船啊，还袂入港的吼，啊，就一堆人徛伫咧渔港等要抢货啊，所以明仔载我一定要伫现场的啦。海哥，明仔载我甲佑去帮你去就好啊。对啊，哎，你也毋是毋知迄个李亚党的，迄人海派鱼港阁轻，迄若毋是我甲伊遐尼侪年的交情吼，定定甲伊顶条条，哦，甲伊咧交配，真简单吼，遐货拢向互去啊，你知无？所以啊，我袂放心的啦。明仔载我一定要压阵，保证这批货无问题啦。爸，健康较重要啊！你去看医生，啊，挂回的代志哦，交我来处理。哎呀，北龙啊，这代志哦，你无当处理啦，你遮尔斯文，遐个人讲话吼较土定的，恐惊你无当人应付。你会食几个啦？爸，你着乖乖听我的话，去病院，互医生检查一下啦。对啊，海龙王，你即马是用健康来换钱的，啊，以后你若是要用钱换健康，就无一定换得回来哦。明仔载就交互我甲小巴去处理。嗯。好啦，恁讲了嘛有道理啦，啊无，就北方去磨练一下，看看嘛好，啊。